我们先讲一下，其实它这个操作的方式啊，除了你从下面用空白键，还有这个对不对？其实也可以像这样，我回到最外面的时候，这样是不是全部都看到了啊？我想刚刚突然想到啊，要讲这个，咚咚，点一下是不是进来了？就自动如印进来了。因为有时候可能你忘记了那个是在第几个 slide 的时候，哎，可以用这种方式哈。好，那现在呢，这个也会了。可是这里有一个我刚刚并没有提到，叫增加路径。也就是说，其实我们刚刚是有加入 friend。我们刚加入 friend 的话，它是会自动帮我们产生一个这个出来，对吧？但是呢，你有没有发现我刚刚故意哦？故意什么？我这个就把它变得歪歪的，有发现吗？哎，很奇怪哦。有些人就喜欢就是怎样歪歪看呢、啊？他就因为他就不喜欢。我一定要摆成正的、啊、他想要这样看行不行？可以的。怎么办？在上面这里有一个编辑路径，有看到了哈。好，你点到这边，平常是你可以直接点一下那某一个物件、哦、那你现在呢，如果你确定我就是要像这样歪歪的这个角度或者这个，有没有？你先把那个调好、哦、先把那个距离哎算好了。有没有叫 Add Current View？ 看到了哈、哦，点一下，有没有加进来了？这样可以保证一件事情，绝对是歪歪的，不会是直的。你再按一下就出去了哈。所以你看，本来看是这里，这样有没有一定是歪的？因为有些时候就是想要改变一下嘛。平常正常的话，你从这边插入的，它不管你怎么转，不管多大，就是帮你润腻到刚刚好。哎，但是如果你想要的话，你可以像这样去做改变。好，好。那我们再看一下咯，嘿，所以这个讲完了。那刚刚呢有提到几个东西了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可能要跟您稍微提一下，就是这个，因为你的图片的来源除了文字，刚刚用 PhotoCap 找图库，另外还有一种很多的，大家是会抓萤幕上的画面，对不对？萤幕上的画面，请问平常大家都怎么抓？键盘上有，对不对？你也用黑，我嘛是改工容易啊，因为你要多做好几个步骤。为什么？因为抓了全幕之后再去裁切嘛。虽然这样也可以啦，但是说真的，你试试看看 pick， 我就连下午的顺便给他讲一些嘛。好。因为其实做简报不是只有单纯做简报而已，最重要的是你要多做一些东西。那 PickPick 呢，在给各个软体里面有，在这边都中文的。我们最常见的就是，哎，我今天要抓画面的时候，假设我要抓这个画面，点到它，有没有一个叫做矩形区域？因为大部分我们要的都不是全部嘛，所以你就可以像这样把它抓起来，这样就好了。对啊，然后重点地方再标示出来。对不对？这工具上面大家都会嘛，要摆好看啊，直接抠了就用啊，这样了解了哈、哦。我简单提一下就好，因为后面还有东西。好 ，OK， 因为现在在赶行程当中。好，那么下面这个笔的部分可能就我就不讲了哈、哦，我们就再往后面看。等你简报都做完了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。就是万一像我们今天这种情形，网络连线不是那么顺畅，你该不会上课啊，今天网络不通不用上课怎么办？所以它有两种方法，就是你可以变离线的、啊、变成离线的、哦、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不管你是用桌上版还是线上版都有。桌上版的话呢，您从这边，如果您存档了之后，从这里，它这里有一个叫做，你看有没有叫输出？等一下哈，这里可惜式的版本，其实这个部分跟我们简报是一样的道理。比如说，老师如果用这个 Office 比较新的版本，就2007或2010，那2003是不能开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时候它就有一个叫做 PowerPoint Viewer， 你可以就是用打包的，那就可以带着走，不管那个版本是什么。它跟它一样，你可以按这个输出，它就直接存档。所以我们早上不是有分享给老师吗？就是用这种方式的。它压缩完了之后呢，就会直接变成像您所看到的，像在这边，
像这样一个档案，这个压缩档，然后解开来之后就会变这样，直接打开就可以直接看了。它等于把你通通包在，你的内容呢会包在这个里面，你原本的内容就包在这边。好，所以这个是只能看不能改。那如果您用桌上版的，您做好了之后需要上传到什么云端上面去，对不对？你可以从这边按一下 upload。那它在这边要求你会打入它的标题跟内容，啊，就是说明。不过要留意一下，桌上版的这一块在这里的话只能打英文。你如果要用中文，到线上再给你改成中文就好了。好，像这样子，就是你这边先上传的时候这样，那到了上面，好，比如说这边我做完了，我就先存档。好，你看一下我上面的，会多一个。好，多一个，对不对？你看是 entitle， 跟 word 未命名意思一样嘛。你把它点一下，顺便跟各位提一下，有没有发现这个有钥匙，表示这是私人的。好，那这个一并跟大家讲，你可以进来这边。所以如果你是线上版的，它一样，你可以变成所谓离线版本。好，离线版本。好，这里有没有标题？点一下就可以改了。好，你可以在这边把它改成中文的，有没有？这里，好，改成中文。那如果你是线上版，你把它想要把它下载下来的话，从这边 download。好， download 有分两种哦，一个是 presenting 的，就是可稀释的那个 view 而已，只能看的；另外一个就是给谁的？给那个 desktop 的版本直接改的，也就是它的原始档就对了。好，原始档。所以你看，如果我是用这个，我按 download 可稀释版本，它就会开始进行准备。上面这里准备完就会有一个超连结，按一下就下载。好，那如果你是那个要给桌上版的，它的副档名叫做 PEG， 哎，那就是原始档，所以你就可以在桌上版的这边用开启旧档的方法这样打开。那您了解了哈，所以大致上主要这个 Press 您会用到的大概是这些啦。好，大概是这些。那至于说其他的部分，这里顺便讲一下，这里有一个叫做组织图跟流程图，对不对？因为有时候我们简报的时候会有一些流程，你一个一个插进去是一个方式，但是这个地方呢，建议各位用线上版的会比较好用哈。您可以从这边在这里也有啦，离线版也有，可是我觉得离线版比较不好。这个点进来，有没有发现有很多那个预设的流程图？我们 Office 里面有没有那个流程图？也有组织图嘛，对不对？可是那个比较不好用，好，就是它的受限比较多。你看这边能够变化的比较多一点。好，你如果用线上版的话呢，好，比如说你看在这里，好，你看假设我这里有三个，有没有？这里有三个，它就会自动把你加入三个 friend。但是离线版没有。好，假设这个好了 ，OK。有没有发现左边？所以你看到这个之外，你看，点完先看概观，然后呢，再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，这样了解了。哎，对了，顺便问一下，如果万一这一张不要，可不可以？按右键，没有呢，没有移除呢。怎么没有删除页面？搁到最后面就好，不行啊！你来这里编辑路径，有没有？其实它的每一页叫做路径的、啊，好，你就编辑路径，你滑过去它，有没有看到一个叉叉的？所以你千万不要上完课说我只会加不会减，这样不行哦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可能今天就先暂时上到这边，那如果你有问题，先留下，好吧？